对于航母来说，干净也是战斗力。为海龟清理藤壶的视频，估计大家应该刷到过。航母也需要类似的操作，过程相当解压。在海上漂流一段时间后，航母船底会附着各种海洋生物，比如藤壶、贝壳、藻类等。最常见的就是藤壶，直接粘在船底，如果不管它，藤壶就会越来越多，影响航母的航速、机动性，甚至声呐等电子设备也会受到影响。那么航母如何清理藤壶？保养流程又是什么？实际上，不仅航母需要定期清理船底，那些各类大中小型舰艇以及潜艇等都要定期清理，就跟我们要洗澡一样。在夏天10°C的天气，一天不洗澡就感觉身上不舒服，一直不洗澡就可能会引起皮肤病。不过在舰船中最具代表性的装备就是航母，体型最大，附带的那些海洋生物也就越多，维护保养难度也最大，这些都是实打实的 money。美军也知道这个问题，会在船底刷特殊的涂料，降低材料腐蚀和海洋生物附着。但是在长时间的浸泡后，涂料的性能会逐渐降低，船底材料腐蚀、海洋生物附着在所难免，并且有一个之后就会越来越多。就比如藤壶，雌雄同体，可自行受精，繁衍生长速度非常快，从附着到性成熟只要23天。大量的藤壶附着船底，就会增加航母的阻力系数。如果是核动力航母，增加就增加了，毕竟不耗油，无非是多花一点时间达到目标位置。但如果是常规动力航母，藤壶就是来吸血的。此类航母一般烧重油，阻力系数增加，也就意味着航母需要更多的燃料。虽然重油的价格比柴油便宜，但航母的消耗量太大，燃料都是数千吨起步，每年燃料费都是天文数字，加上一个藤壶在一旁吸血，消耗进一步增加。如果只是费钱，那还只是小事，往大了说，藤壶这东西会要传命。如果一艘航母的速度可以达到30节，挂满藤壶之后，估计就只剩25节了。航母速度越慢，被敌方导弹命中的概率也就越大。如果藤壶附着的地方有电子设备，那么它甚至还会干扰仪器正常工作，降低传感器的灵敏度等，比如球匕首声呐、潜艇声呐等。平常没事没一点问题，但如果是战时状态，那问题就大了。藤壶很可能会影响声呐对鱼雷的定位精度，那么结果就很明显了。除此之外，藤壶还会影响船体的寿命。在附着过程中，藤壶会改变金属电化学腐蚀的性质，加快海水对船体的腐蚀速度。当然，船体也有防腐材料，但也顶不住藤壶的长久附着。一定程度上来说，保持干净也就是保持航母的战力。那么舰艇是如何清理这些海洋生物的？藤壶这东西就是海洋寄生虫，平常比较常见到的就是附着在海龟或鲸鱼上。平常刷视频的时候，估计大家也能看到有人拿把小刀清理海龟身上的藤壶。在舰船上也能用这种方式清理那些海洋生物，拿个铁锹或铲子直接在船底上刮，过程相当解压。当然，这些仅限于那些小型舰船，如果再大一点，或者需要在水下作业时，就比较麻烦了，需要工作人员身穿潜水服，手持铲刀或钢丝刷一点点清理。这种方式效率很低，还面临刮伤船体或遗漏死角的问题。在清理小型渔船时，如果是专业培训的潜水员，结合定制化的刮除工具，那也需要大概2天的时间。在面对大型商船或远洋船舶时，这个速度就有点慢了。估计左边的藤壶刚清理完，右边的又长出来了，这个时候就轮到高压水枪出场了。按照国际通行的常规做法，那些大型轮船每年至少清洗2次船身，目的就是清除海洋生物附着物，并重新涂装防锈漆，降低油耗并维护船体结构。若船舶停泊超过2周，会在开航前安排水下清洗。对于排水量大的油轮，维护周期可能长达3周或者更久，并且需要提前数年预定干船坞。在进行清理时，工作人员可以坐着升降机，手持高压水枪，直接对着船底冲。不过这种方式有一点小问题，水枪流量超过30升后，成年人就难握住，这就导致这种方式效率比较慢，且存在安全隐患。所以现在这个任务可以交给机器人来干，利用磁吸或真空吸附技术固定在船体上，使用旋转刷头与高压喷水系统清理船身的海洋生物。这种技术不仅安全，还很可靠，在清理藤壶时可以不损伤防锈涂层。至于那些复杂结构区域，也能使用多关节机械臂加高清摄像头一点点的清理。除了机器人，也能用大臂车带清洗盘清理附着物。再高级一点，那就上高压气爆或超音速水流剥离附着物。单纯的人工清理那已经是过去式了。顺带一提，那些清理下来的海鲜是不能吃的。有部分人认为船底的海藻、扇贝、牡蛎、藤壶清理完之后，经过处理就能食用，刚好能弥补清理船底所造成的损失，一举两得。实际上这是行不通的。最直接的原因就是船底有毒，海鲜也被污染了。为了避免船底被大量海鲜附着，很多大型舰船的底部都涂有不可食用的油漆，可以保护船身不受腐蚀，也能降低海洋生物的附着率。这些油漆包括船舶底漆、船底防锈漆、船底防污漆等一系列油漆，主要成分包含沥青、氯化橡胶、氧化亚铜等，主打一个有毒。
这些海鲜附着在船底之后，就会沾染上这些有毒物质，没办法吃。至于处理的问题，没必要，想吃海鲜在海底捞点不就行了。其次，轮船在行驶过程中会排放一些污染物，包括油污水、生活污水、有毒液体物质等等，船底的那些海鲜就会被污染。火力军的建议是别吃。一般情况下，这些海鲜是先清理下来，之后碾成粉末，找个地方埋起来。如果清理公司比较牛的话，一般都会配备碎屑回收装置，清理之后就立刻碾碎，实现废弃物100%回收。当然，清理那些海上附着物之后，还要清理锈蚀和旧涂层，并重新喷漆，保护船体，提高防腐性能。轮船可以这样做，航母也可以。不过对于轮船来说，清理工作到这一步就算完成了，但对于航母来说，这只是维护保养的开始，舰体、甲板等都需要进行维护。那么航母的保养流程是什么？费用又有多高？航母这东西基本是3年一小修，10年一大修，保养时间3至24个月。就比如汽车，5000公里到1万公里保养一次，换一下机油机滤，清理一下空气滤芯，2年换一次防冻液，4万公里至6万公里更换火花塞、刹车油、汽油滤、变速箱油、刹车盘，电瓶则是根据损耗情况更换。一个汽车保养都要那么长时间，更别说航母这种大型海上作战平台了。美军的尼米兹航母每隔36个月就要保养一次，服役25年后则进行为期4年的大修工作。保养就是清理藤壶、维修飞行甲板、升降机、机库隔间等。大修的重点是维护动力系统，舰上的反应堆需要25年换一次料，整个流程也很复杂，价格也是天文数字。在美国这边，全寿命待周期中分为3级维修体制，包括舰员基层级维护、中级级维护以及基地级维护。其中前两者在海上或停泊状态下就可以进行维护，基地级维护就需要航母抵达相应的海军基地或船厂。一般情况下，舰船进入船坞后，维护工作主要涉及水线以下部分的修理、维护与修改调整，也称为坞修。在这方面，美国的发言权最大。目前美国所有公开和私人造船厂中，共有54个海军认证干船坞，但其中只有3个可以容纳美国现有的核动力航母。英法那边受限于船舶工业基础设施，维护6万吨以下的常规动力航母就已经是极限了。至于俄罗斯，船坞有很大的问题，库兹涅佐夫号之所以变成这样，浮船坞事故有很大的责任。维护流程方面，最基础的就是刮掉船底的藤壶和锈迹，再重新喷防锈漆，也就是我们上面所说的清理流程。普通的轮船到这一步就基本结束了，但航母不是，后面还有一大堆事情。首先就是舰体维护，实际作战时，舰体可能会因为应力、腐蚀、外力等因素产生各种凹坑，这就需要对船体部件金属探伤，进行替换性维护，也就是哪里坏了点哪里。理论上来说，替换舰体的材料原厂的更好一点，只是航母的寿命太高了，核动力航母寿命大概为50年。比如尼米兹级，首舰尼米兹号1975年服役，按照计划2025年退役，不过因为福特级的建造出现了一点问题，延期了1年，变成了2026年5月退役。半个世纪的时间，中间发生什么都不奇怪，很有可能出现原厂建造的钢材已停产，这个时候就要更换其他材料了。这对冶金工业提出了一定的要求，要在替换前分析替换材料的力学性能，焊接工艺与焊接接头也要进行韧性、力学性能、抗裂性和抗腐蚀性等测试，确保替换材料与原材料天衣无缝。大面积更换外板可以延长航母的使用寿命，但是在维护过程中，船体变形、轴线和舵线变动的问题也要考虑，必须加强测量监控，将船体修理过程中的变形严格控制在公差范围内。除了水下与水面部分，航母的飞行甲板也要维护。甲板环境大家也都知道，高温、高盐雾，还有经常遭受舰载机尾焰高温以及重载荷高速冲击、摩擦等，很容易出现损坏、脱落等异常现象，需要经常维护。航母飞行甲板的涂料一般由成膜树脂、防滑粒料、润剂和染料等组成，不仅要防滑耐磨，还要具备降低甲板温度、地雷达探测性等特点。效果好也就意味着很贵。小鹰号在6个月的战斗部署期间，单单是甲板防滑涂层维修费用就高达300万美元。在维护过程中，如果涂得不够均匀全面，还会导致航母飞行甲板钢结构因热胀冷缩变形加剧，涂层会提前开裂剥离。所以想要在大修期间给飞行甲板刷涂料，需要很小心。首先就是要找一个良辰吉日，钢板温度在5至40摄氏度之间，相对湿度不大于 85%， 还要避开阴雨雪等天气。之后就要根据涂层破坏面大小选择机械铲具，把涂层铲掉，露出飞行甲板底材，并手动对其进行除锈、打光、防腐处理。紧接着，工作人员要在6小时内给底材涂上底漆，直到底漆变干，才能进行最后一步刷涂料。还要使用专用的滚筒设施，使防滑涂层形成条状纹理，从而达到防滑的目的。
机上的升降机、机库隔间等也要进行维修，这点没什么好聊的，就不用多说了。最后就是动力维护，航母这种大型舰艇，动力系统一般都是维修的重点。一般的常规动力航母，炉膛内部燃烧强度大，温度高，加上水、重油、高压力、海上盐雾等因素，或许会出现锈蚀、积碳、松动等情况。如果平常维护比较勤，没达到整个换修时间，那就清理一下主锅炉及管道、阀门等附件。如果是核动力航母，那在大修期间就要换掉。顺带一提，如果涉及到航母大修，舰上士兵是没办法度假或者转移到岸上基地的，需要士兵在各自的岗位上。当然，不一定非要住在舰上，工作结束后可能会上岸入住。如果领导比较好说话，那大概会安排部分官兵进行休假，一般采取轮休的形式，保障航母在维护和保养期间，重要的岗位都不缺士兵。至于航母舰载机部队，大概会整体转移到陆基训练基地，进行常规起飞和降落等训练，以保持飞行员的战斗状态。经过现代化改造或重大维修后，就要进行消磁了。航母上有大量的电子元器件，通常会产生弱磁场，加上地球磁场的影响，整艘航母就会磁化，因为全是钢铁。之后，航母就会变成超大的磁铁石，在航行经过之处，一旦有铁器，例如磁性水雷，就会被吸引过来。最后就是航母底部多个窟窿，所以只有进行消磁处理后，才能重新作战。不仅是航母，水上战舰与潜艇都要进行消磁。这一套维护操作下来，价格是少不了的。就拿尼米兹级航母来讲，在50年全寿命周期平台总费用，采购成本仅占 20%， 其他的都是使用及维护成本。如果采购价格为45亿美元，那么大概有180亿美元用于使用和维护，一年就要用掉 3.6 亿美元。美国航母的实际海上部署时间大概为服役期的1/4，这样算下来，一天使用维护费用约为400万美元，而这个钱够让火力军吃盒饭吃到吐。这还只是航母平台，如果加上舰载机、护航舰艇，又是一笔天文数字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。各位觉得这个价格搭配航母是贵还是便宜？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大家一起讨论。喜欢的话不要忘记点点关注。我是火力军，下期见。